这台洗衣机的正转、反转、脱水全部功能正常了，洗衣机维修好了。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刚刚来到客户的家里，客户说这个洗衣机不脱水，先看一下。开始放到脱水这个位置，启动。客户说全部功能都是好的，就是不脱水。现在已经排水了，这个水就往下滴。像这种洗衣机不脱水，大部分都是这个门开关坏了。只有把门开关2个铁片让它通了，就可以脱水了。现在没有反应。先把后面2个螺丝把它拆开，螺丝拆好了以后，把这个面板把它拿起来，这个地方打开，把它拉起来。门开关在这个位置，它现在是3条线，可以把它剪断，这个位置给它短接下，测试下。看一下是不是门开关的问题，还是其他线路断了。还有这个位置可以看一下，这一个地方看得很清楚的，这个线路已经断了。当它线断了以后，它就不脱水了。这个老鼠把那个蓝色线咬断了，可以看得到。现在已经发现这个线路断了。刚刚开始我脱水的时候，把这个门开关打出来。当打起来的时候，它的主板提示停止了。估计这个门开关是好的，只是估计。如果不确定门开关好的还是不好的，可以把这3根线把它剪断，剪断了以后把它全部接在一起。这个开关负责通断。后来打开了以后，发现这个位置的线路全部断了，这个蓝色线还有旁边的棕色线。现在开始把它拆开，把线路给它接好它旁边有4个螺丝的，把螺丝拆出来，拆出来以后从下面开始把线路接好。这个地方的蓝色线断了，把它接好就可以了。后来拆的过程中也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是水位传感器的管，当这个管破了以后，这个水会一直进，不会转动的。把这个管这个位置剪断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它接上去。把这个线路接好，等于把脱水修好了，这个水进来不转也修好了。现在把这个问题解决，现在把上面这个线路把它加工好，它的线是不够长的，现在又拿另外一根线加一根线接在后面这里来。这是它的后面也要把这个线加工好，多加1条线就好了。用根线把这个位置接好，用电工胶布把它包扎好，这一边直接抵下来把它接好就可以了。第一个问题就解决了。把这个线把它接好了，第一个问题解决。开始解决第2个问题，从这个地方开始剪断，剪断了以后，它下面是拐了几个地方呢？它的下面是圈了几个地方呢？把圈的几个地方把它解开，把这个管放上来一点，穿到后面去。这个管水位到了以后，就告诉了主板，现在这个管坏了，所以它的故障会一直进水，不会转动的。把这个管剪断了以后，把它拉起来一点点。这个口旁边有卡扣了，现在把它提起来，穿进来。穿好了以后，这个位置还要铁线给它包扎一下，让这个口更牢固点，不容易掉。现在先测试，把这个管把它接好，下面用这个线把它扎好，让它不漏空气就好了。这个位置是不能漏空气出来的。开始把它安装好。洗衣机全部还原好了，开始测试全部功能。按下开机，这个水位调到最低，看这个灯，
启动。这样子是正常的。当你打开，它的主板就提示故障，估计的门开关都是好的，就是其他地方有问题。现在先测试一下，现在进水正常，那个管也是正常的，因为管把那个信号告诉了主板，这个主板就开始工作，正转反转是正常的。暂停，关机，开机，放到脱水这个位置，测试脱水，按一下启动。这个门开关要把它关起来，门开关后面是有一个线路的，正在出水。现在洗衣机开始转动了，刚开始是不脱水的，现在可以脱水。这台洗衣机的正转、反转、脱水全部功能正常了，洗衣机维修好了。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好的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